民进党第十九届第一次的全代会今天移师到台北国际会议中心来举行，这个是蔡英文总统回任党主席之后的第一次。一大早已经开放媒体可以先行入场，并且在媒体区有增设了两个电视荧幕，可以看到里头正在进行彩排。民进党这回以团结台湾前进世界为主题，重掌党机器的蔡总统在五二零就职后首次发表群众演说，格外受瞩目。而且再过不到一个月，就是高雄市长补选投票，绿营大咖赖清德、苏贞昌和执政县市首长将全员到齐，为陈其迈助选冲声量，展现重返高雄执政的决心，要把南方拼图补起来。全代会的重头戏是民进党权力核心改选，中执委31人抢30席，中常委竞争最激烈，11人抢10席。郑国辉和英系渴望各拿2席，苏系预估有1席，新系坐二望三。俗称海派的永延会保一抢二，王定宇要争取连任，推台研董事长陈启玉出来抢2席，和绿色友谊连线少主何志伟陷入激战。传出海派拒绝被协调，台面下和绿色友谊连线厮杀，绿色友谊连线这1席恐怕会被海派吞掉，也形成跑一票就翻盘的紧张局面。我想我是何志伟，所以一片祥和啦。那大家都很努力，也都很有信心，大家都各自努力，各自向前冲。其实每一次的竞争都是非常的激烈，因为大家都是希望能够争取更多的一个支持机会进入到党中央。中常委席次越多，在中常会里讲话就越大声，绿营派系势力嚣张，将在全代会后杀出新局。记者杨其浩、邵玉敏台北报道。